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股海飞扬》。那么台北股市今天呢，出现一个从昨天的一个黑 K 长黑啊，跌了100多点，到今天呢逆转，然后今天最后看一下大涨197点，而且再创新高啊，再创本波的一个新高。关键还是在成交量啊，这一波我其实在3天前我有跟各位报告，我说这个行情呢、它既然能够去收复了。好，反弹上来，原本原先的所谓的反弹，好，它居然能够突破这一波下跌的一个下降板压，那代表什么？代表你就是要给它一点机会了啦，它都能够收复回去的，你就是给它机会，只是第一波的反弹上来它是量缩的，没有量，很多人针对这个东西看坏它，好，看坏它。可是我说，它都已经能够收复下降线了，你就是要给它一点机会了，对不对？好。那给他机会，重点是说，我重新回到下降线之后，那接下来如果他没有马上立即要涨的话，你就必须量缩，就是说我重新站回去下降线之后，把压力突破重新站回去了，那如果我没有立即的要攻，那就要量缩拉回震荡休息。好，那你可以看到现在很奇怪，昨天下跌100多点，量居然是萎缩的，量居然是萎缩的。好啦，那就继续看它嘛。对了，你就继续看它是不是要继续回来休息，继续回来修正。好，那量绝对是维持修正的啦。好，结果我们原本也预期说应该再修正个一两天、两三天之后，对不对？你下一次的攻击一定出量。好，那你现在要立即攻击的话，你就马上要出量啊。这之前我们节目都讲过的，你接下来的这一段。就是要出量的啦，你不能够我们不能再包容你说你第一段的反弹上来没有量，量缩可以接受了。可是你重新回到下降线之后，你再攻，你就是要出量。那今天呢，不一样喽，他今天出量了，对不对？他今天呢，基本上成交量已经来到了3613亿，它不是一个很异常的放大量，它是出量，量能的量价的同时增温，所以你可以从 K 线来看。你有没有看到第一波的反弹是没有量的，有没有？它是量缩的，很多人针对这个质疑它。可是我就说，它既然能够你把它的下降线把它重新再画给各位看的话，你会发现为什么我当3天前我说你还是要给它点机会、原因就是因为既然它你们说的量缩，那它都能够回去了。这一天的量缩、量最小这一天。量最小的这一天居然是回到下降线之上，那我就说你要给他点机会嘛，你还是给他点机会看看他怎么走。那我说两种嘛，你要直接上去可以，你量马上就要出来啊，那或者是你重新站回去之后，你接下来如果说没有要直接上去的话， 你要休息，你要震荡确认，你要量缩嘛。结果呢，这一天出量，可是他涨不动，隔天就昨天就一个拉回修正。可是拉回修正，你会发现很奇怪，又没有量，奇怪。那你如果说是涨，如果说是一个要真的要回来修正的话，你应该下跌有量，上来没量嘛，对不对？你们都知道上涨无量，那下来就要出量嘛。结果它又不是，它又没量。今天马上来一个红 K， 而且这个红 K 是再创高，创高而且量又回来了。所以你发现奇怪哦。原本的上涨没量，已经变成上涨开始有量，昨天下跌反而量缩了。所以其实确实他告诉你说我能够重新回到这个下降线，代表说我由修正改为回升，这个机会已经慢慢的从量的结构上面看起来是有那个味道的哦。而且这一波今天的行情带上来是谁带的，你已经很久没有看到半导体带行情上来了，对不对？你已经很久没有看到台积电、联电带指数上来了，那已经多久？几个月前的事情了，现在又看到了，现在又看到了。所以其实它能够重新回到下降线，我就说你还是给它点机会吧。好，你多给它点机会，不要因为第一波的反弹上来量缩，你就完全又把它看空了。我知道很多人在这个两波的跌势，把行情整个看到变成空头了。我知道很多人这样看空，为什么？因为你把图形缩小来看嘛，很多人会跟你说什么？这里画一条线，很多人跟你说这是一个大的头部嘛，跌破了，有没有？这里跌破了，所以呢看空啊。那反弹呢又没有量，所以呢坚决告诉你要看空啊。
可是呢，三天前我跟你说，你看它虽然上来了没有量，可是你忍耐一下，因为再一次攻击的时候就会有量了。你可以接受第一波没量，但第二波正式要上去的时候量就出来了。那目前为止真的就是一个第二阶段攻击真的开始出量的现象。所以当全市场的人十个有九个跟你说这个行情翻空了，原因是因为理由就是因为它。你们会说它是一个空一个头部形态嘛，对不对？可是问题是到今天可能又有很多人跟你说好像是还没有修正，还没有翻空，机会又来了，就是这样。所以三天前你就要看得出来，虽然量缩，可是其实这里面是有一些现象告诉你，你要给他点机会，对不对？好，那给他点机会，对，那问题是给他机会代表说，代表那你要怎么操作啊？你给他机会，你认为对指数确实有这个机会要上去哦，好像没有说只是反弹哦。那请问你，那你怎么做？我们在昨天有先做逢高减码获利，为什么？因为我们又有新的标的，我们要去把挪一些资金去做新的标的。好，那结果如何？我们今天来报告。好，昨天我们先做这个动作。阳明光昨天有做获利减码，对不对？阳明光的话在8月24号礼拜二就跟你各位报告，我们在这里买了一定赚。为什么？它就是一个周转折嘛。这种位置你发现很明显它还没涨，可是我节目中我跟你说我核心会员买进的，在这里买。那如果你想买的话，你可以一起来买，市率攀升，然后呢 EPS 季增 139%， 部分订单看到明年年中，3504阳明光，对不对？欢迎各位来电来参加见证，来买股见证。你要买的你一起你就拨电话来买，然后呢来见证。然后呢有没有上去涨停？20张的话你就赚28万再涨停。20张的话呢你就赚48万。好，又创高，20张赚54万。又收最高，20张赚60万。当你20张赚60万之后呢，到昨天我们先做一个获利减码，已经从这里已经怎么样拉了一波上来了。拉了一波上来之后呢，我获利减码。当你一档股票你赚几十万之后，它短线要休息的时候，你会怎么做？你会跟我一样获利减码。那今天阳明光在休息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阳明光的资金我们现在跑去哪里？核心会员哦，核心会员买进阳明光，然后大赚到昨天我获利减码。那获利减码的资金呢要做什么？所以重点在今天。那请问你核心会员手上这个资金赚了一大笔获利了，那现在呢？所以核心会员核心成员的最新标的，核心成员的最新标的黑马又来了。阳明光当时有看我节目的观众朋友，你当时可能没有 来得及参与，或者 你当时没有 来一同买进阳明光，错过了，买20张就赚60几万耶，对不对？错过了我可以接受。为什么？因为当时指数才刚下跌下来嘛，对不对？指数才刚下跌下来嘛，所以你会跟我说 我不敢做多，因为我认为它只是反弹而且都没量，对不对？所以阳明光你错过了，8月24我跟你预告说你错过了。那现在呢？现在指数来到这里了，你不要再跟我说我不敢买股票，我觉得行情是弱势的，翻空的，你不能再跟我讲这种话了，因为它连下降线都上来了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一波上来过程中，你先错过阳明光没有关系啦。这个核心会员的最新标的，不要再错过了。核心会员昨天获利减码了阳明光，那当然现在核心会员最新做什么呢？今天刚好周末，邀请各位一起来买。好，上一次我有邀请你哦，这一次我一样邀请各位，黑马又来了。好，六开头的一档标的。一样市率攀升，毛利率季增 9%， 哇，这个毛利率季增 9%， 我相信观众朋友，如果你有在经营一些你的事业的话，企业主的话，一个季度你的毛利率差了 9%， 将近 10%， 那个幅度是相当大的，那代表说你两个季度差异非常非常大哦。那你毛利率可以季增 9% 的时候，再来盈利率、营业利益率啊，盈利率又季增了 12%， 税前净利率季增了 10%， 税后的净利率季增 8%。总的来看呢，告诉你最后结果 EPS 哦，季增了 136%。当你看到这个数字的时候呢，如果你没有概念的话，你再回头看一下核心会员
之前做哪一档？阳明光。而新成员之前做阳明光的时候呢，我跟你报告了嘛，最后市率攀升的结果 ，EPS 季增 139%，EPS 季增了 1.39 倍。然后呢，你一档股票周转的确认一上去，20张就好，赚60多万。好，那现在呢，一样 EPS 季增 136%。我们核心会员最新的标的，想要知道是哪一档的，有兴趣的投资朋友，好，周末这三天节目上没办法公开了啊，周末这三天，礼拜五、礼拜六，礼拜天这三天，最晚最晚最慢啊，你说最慢，你假日你出去游山玩水了啊，没有看节目没关系，你最慢下周一开盘前有看到节目，请你立刻就拨电话来，好，那请你看到节目之后，等一下就可以来电，我们私底下咨询，好，我们让你私底下咨询索取。黑马又来了，一样市率攀升，然后呢，同样的造成了它的最后的 EPS 季增 136%， 而且重点是接下来的每个季度，第三季度、第四季度持续向上看。所以像这样的标的，我说我会带你买的标的，绝对不是那个冲高冲得高高的啊、哦！我带你中途去追高，不是，我带你去布局标的，一定是什么？进入一个周线来看，周线的周转折。好、哦，那如果是确定是周转折的话，一旦上去涨个一周、两周、三周，你那个获利速度、获利的幅度，绝对不是说几十万，有时候这你最少几十万起跳嘛。除非你说老师我只买一张，那我没话讲，否则你正常100万资金、200万亿资金来操作的话，绝对是几十万起跳，然后呢挑战百万。所以我说的波段百万单股，不是告诉你说你要你一档股票你要买500万、你买800万、1000万、就是百万，你一定可以获利百万。那我当然知道一定百万起跳，问题是那不及格嘛？你砸了这么多资金只赚到百万，那代表说你1000万如果赚百万只赚 10% 啊，那是不及格啊。所以一两百万资金去做一档标的，如果有机会达到，我说最少几十万获利，如果有机会达到，你多给他点时间，一档就赚百万起跳，那为什么不值得做？好，你光看前一档阳明光，才多久的时间？8月24号跟你讲完，到8月31号，8/24到8/31，你320张就60万了、啊，为什么？因为它进入周转折嘛。买点确认嘛，市率攀升，买点确认就上去了嘛，所以一上去你发现是不是转折区买的，是不是在周转折买？对，但你在转折买的时候呢，一旦启动，你一下子就是几十万开始起跳获利，这个也是，好，那想要买这档标的的，请你待会直接拨电话。那前两天我连讲三天的标的，为什么我现在没办法跟你分享了？原因就是因为它已经上来了，我都先讲，好，那就是看你有没有兴趣要做。要赚钱，我连讲三天，对不对？啊，我就说我都先讲了啦。进入周转折可以开始买了，我就先讲。那要不要买，你是自己决定的。好，那到今天呢，20张已经赚116,000，30张已经赚174,000。好，你最早来买进的话，20张已经赚116,000，30张已经差17万多，已经开始上去了啦。这档标的我讲了三天，已经上去了，所以。我接下来也不会带你去买了，因为已经上去了。买的时候呢，我连讲三天要你来买了。那这个标的算是各位错过了，没有来买的就是错过了。那最新的呢，就是这一档喽。而且这一档它是核心会员继阳明光之后的下一档，所以如果有兴趣的话，这三天你来电私下咨询索取。我们现在开始拨电话，我们待会再回到节目现场。周一至周五，全球新观点，锁定非凡，掌握未来。
周一至周五，非凡新闻通，锁定非凡，掌握未来。周一至周五晚间8点到10点，股市现场，锁定非凡，掌握未来。非凡商业台，台湾第一个财经电视台，锁定非凡，掌握未来。非凡商业台，财经第一台。周一至周五上午9点到下午1点半，非凡抢先报，锁定非凡，掌握未来。周一至周五，全球新观点，锁定。欢迎回到节目现场来，所以这个周末行情收得这么漂亮，那下个礼拜你就好好把握了啊。所以因为前一个以上个礼拜来看的话，你一定对行情是怀疑的嘛。上个礼拜当时在反弹，其实你发现量缩，那反弹量缩一般人绝对是保守了，这是很正常很合理。那到这礼拜整个情势局面都不一样了，它不但把这一条下降的反压站上去了，而且周末这个逆势再攻创高是带量了。所以我就讲了，第二波再攻你不能再量缩，那如果今天又再量缩呢，那不用玩了。可是它有量，而且有人在带，台积电联电在带，所以你正常来说你再去怀疑它，我就觉得不合逻辑了啊。所以正常来讲你就要找机会了，只是一般人会说 那找什么机会。找机会的意思不是要你去追那个已经涨一波的，找机会是把正要上来的抓出来。可是正要上来你必须要搭配的是市率攀升，业绩大成长，你要找这种好股票，好股票的对的时机出手，所以呢你就会不断不断累积获利。这是我节目中不断不断给各位的观念。所以你看有些股票拉高了乖离放大了，我就获利减码，操作就是这样灵活，所以你会不断的累积获利，然后呢，累积到的获利又可以拿去准备卡位新的标的，所以你一次一档这样稳稳的这样做，其实你真的不用担心啊，稳稳的操作，只有稳定操作的人才能够拿到最后的累积获利。像这个标的，周转折到了，需不需要追？不是用追，就时机到了就买，一转折确认上去，几十万就到手了，对不对？什么标的？市率攀升。时机又对了，所以呢，你去买进，转折拉到涨停板，然后呢又创高，创高之后它继续创高，继续创高之后呢又连续5天创高，天天大涨，天天上去，天天创高，50张20块的股票，50张赚28万，20块的股票你买50张，对不对？28万，100张赚56万，赚了几十万之后呢，昨天我们先做获利卖出，减码。那取回的资金呢？为什么？因为你涨多乖离之后，它要休息嘛。那因为我知道你要休息，我先减码。为什么？其实关键原因是什么？关键原因是因为有新规划了，好，有新规划。那有新的标的，它又要转折上来的，对不对？你现在标的赚几十万，乖离放大之后它要休息，你就放着让它休息，好像以操作的灵活性的角度来看，不太 OK 啦，好。所以呢，基本上我说过，我会尽量让客户完全掌握到，尽量掌握到每一次的机会。好，那好了，那然后昨天呢，我们也做这个动作，阳明光也是啊，这一波上来转折买，
周转折买完之后就上来了嘛，对不对？所以你看我们买股票绝对不是那个上去之后才去追，绝对不是周转折买进。阳明光二十张就好啊，二十八万，你资金多的人买个四五十张绝对没问题。但是我说的，我们就以二十张一般投资朋友来做就好了，二十张二十八万再涨停，二十张四十八万获利，再来再创高二十张五十四万获利，再来再创高二十张六十万获利。然后呢，昨天获利减码，因为他要休息，那你还不获利减码吗？今天的阳明光呢，人家指数大涨哦，他休息，为什么？这就是操作，然后也呼应了我一直跟你讲的，有时候真的不是指数怎么样，每一档个股都一定要大涨，指数跌下来，每一档股票都要跟着指数跌下去，真的不是这样子，它有它的一定的一个节奏。好，因为个股操作就是这样，你要有这种概念哦。如果你到现在还是认为指数不好，所有股票都不好，指数好，所有股票都好，你还是有这种概念逻辑的话，是不及格了。好，那我今天就拿我们实际的操作，像阳明光举例给你看。我昨天获利减码，因为他要休息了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现在呢？所以因为有新的机会嘛。那前两天我讲了两三天的这种标的呢，今天我不会再邀请各位了，因为该邀请的时候已经邀请过了啊。这个标的已经上来啦，好，那预计下周开始拉高的速度会越来越快，好，那为什么呢？因为主要原因就是八月营收目前最快要迎接的就是八月营收嘛，八月营收目前预估就是会挑战历史新高了，好，那因为我讲了下半年 EPS 会比上半年曾经倍数成长嘛，那第三季的 EPS 要季增将近四成，你第三季的 EPS 要季增将近四成，你八月营收创高其实很合理啦。好，其实很合理，本来就你也该创高了，因为你如果说你第三季都已经预估到 EPS 只要季增到将近四成的，比第二季大增四成，你当然七八九三个月绝对好，绝对跑不掉。好，那创高创历史新高应该都是有把握的事情。好，那再来呢，第四季第四季不但没有下去，继续大增。现在很多人选股票怕什么？现在很多人挑股很怕的就是去年的下半年基期垫高了。好，那我现在慢慢步入2021年今年的下半年的时候呢，你去跟去年的下半年比较好像就比较吃力的，对不对？可它不是啊，它不是，所以它没有完全没有那个，你不用担忧它基期垫高成长性衰退的问题，绝对没有。第四季的 EPS 的季增预期有达到 57%， 第四季可能 EPS 还叫第三季再增大增 57%，也就因为如此，你会发现为什么下半年 EPS 有机会叫上半年成倍数成长？什么叫上半年？什么叫下半年 EPS 可能会叫上半年成倍数成长？假设上半年 EPS 两块，上半年赚两块，然后呢，它到下半年呢要赚多少？可能赚四块，成倍数翻，两块，下半年赚四块，那这一家公司上半年赚两块，结果全年居然赚六块。好，那这个就是我讲的，你现在就要看，他现在就开始进入下半年，开始爆发了。好，那问题是，我先讲一个，前两天我提醒你，这家公司有一家外资机构，哪一家我不讲，好，大型外资机构，针对这家公司，他也出了报告，啊，内容长达14页，我全部都看过，好，跟我们的看法大致上就是这样子，差不多，好，只是我要强调是什么？强调是这家公司，这家外资。对于这家企业，它的目标价的设定很有意思哦。它对这家公司的目标价设定的价位是目前股价的两倍，乘以二，哦，所以它幅度到 100% 一倍。假如现在股价是50块，他认为它有机会到100；如果现在股价是80块，他认为它的目标价在160，幅度 100%。那为什么它可以看那么好？来，原因就是我讲的嘛，明年再叫今年快速成长，这个意思就是什么？他明年的 EPS 有机会叫今年的 EPS 再大增 50% 啊，所以你用明年的 EPS 去看现在股价真的不合理，所以人家外资怎么估的，它是有道理的。好，所以他们怎么估，我们大概都知道他的用意是他的想法是什么，所以其实他的估法，其实我跟你说很合理，因为明年的 EPS 跟今年来看，跟他现在的股价来看，太便宜了啦，哦，太便宜了。所以你看哦，今天一开始提前布局的已经赚11万多，
买二十张就赚十一万多啦。哦，那买三十张就赚十七万多了，下礼拜就慢慢进入二十几万、三十几万、四十几万了，开始累积获利了，对不对？所以是不是要提前先做准备？我有没有先讲？我都讲了，所以我每一次我先讲，我都告诉你，你来，你当时来买，你绝对买在周转折的区块，一定成功。好，那错过都没有关系啦。啊，哦，你说反正行情不稳定怎么样？所以你错过了，所以你放弃了，好啦，都没关系。这一次呢，核心会员阳明光昨天获利减码，那些资金他们现在做什么？再跟你分享一次，好，再邀请各位一次来买核心会员最新的标的，黑马又来了，代号六开头的股票一样，市率攀升，毛利率、盈利率，好，税前净利率、税后净利率全部市率大翻身，而且是毛利率既然季增可以达到 9%， 盈利率季增 12%， 最后反映在 EPS 季增的 1.36 倍啊。这种标的就是机会来了，那个周转折的那个时机到了，你就是要买了，它开始要去反映这些数字了，你知道吗？所以为什么追踪它，追踪到现在可以出手了，时机到了就是买，周转折到了。周末这三天欢迎各位，哦，你就来电私下咨询索取，周末这三天来电私下咨询索取，最晚最晚最晚到礼拜一的盘前，看完盘前的节目看完了赶快拨电话，哦，来电私下咨询索取我们核心成员的最新标的，黑马又来了，我们下周再见，拜拜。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